蝶呢？米蝶不会再跟他们玩吧？怎么没人理他呀？怎么回事啊？又回来进去了。刚刚我真的要睡着了，我看这个。他怎么又要睡着了？淡人，淡人很容易困。我去叫他。牧尘迪。啊，等一下，我回不来了。好像是这么一回事儿，他好像是现在坐着了。哎呀，睡着了，凡凡。没有，我困了。哦，真的是啊，出手很早，真的啊，就是这一刻。Oh my god， 哎呀，我都有坚定的眼神。天哪，天哪，你只是不知道他去了哪里、啊。我倒开始乘胜追击了。他真的很想跟他确定哦。一点机会。你不是想，你不是想要看是什么东西吗？天，你真的去了？对啊。你有空吗？哦。哎呀，哎呀，紧张了，咽口水，太紧张了。行啊！天啊，好可爱！我今天还专门整了一个歌单，就是我是根据已有的信息，然后扩展了一下，因为已知你喜欢 The Weeknd。哎呀，爱的攻略被他拿捏啊！这是在做啥题吗？这是在做啥？爱恋爱的题。他想伞、跳伞之类的，嗯，感觉好浪漫那种。恐高都做不了的，恐高做不了。我有恐高，我是恐高，我是恐高，恐高，恐高什么都可以做，恐高什么都可以，他都可以，太好笑了。哇，好可爱啊！这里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陪看小屋。好，我还第一次来呢。我被你牵走了。我。快坐坐，坐坐坐，吃点不？又吃又吃，开场都是吃水果。对，我们来吃一块。又吃。哇 ，Hello， 美女，好漂亮呀！怎么这么好看呀、啊？喝茶喝茶。哦，好好好，你们已经粘好了。对，我们要不一起走一个？走一个，走一个，好久不见啊！好久不见，你已经入乡随俗了。对，就索普学的了，索普。凡凡学的也太牛了吧！啊，我真的是，怎么还有茶？啊，迫不及待想玩，谢谢。欢迎啥？欢迎！我们今天穿的也太搭了吧！是的，白色主题。我们全粘在一起。来来来，靠近。来，回来，谁漂亮谁输。回来。二一。我看看。鬼脸在哪？快点，快看。做鬼脸，小丽，哦，小鼠，秦亚，啊，我好学你这个，超可爱，超级可爱，秦在学，嗯，那演本人不用学，乐言以前笑话，我先笑死了。不够吵，不够吵！夸谁呀、啊？是夸谁呢？这是夸谁呢？啊！星星耶！救命！啊，就是这个。对，就是这个。哎，我看一下男生的，有吗？有男生的吗？你们自己选一个人模仿，还能是哪个？还能是哪个？谁呢？我的天，是空，把所有女生都带走了吗？我的天，是空的。我的天，是空的。哪的？702土著。高哥说话风格越来越清雅了。那我们是701土著。土著可是吃人的。
说西西你好白的哦。啥意思啊？啥意思？后面发生了什么呢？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大家看吧。如果是你们的话，在跟另外一个人相处过程当中，然后发生了矛盾或者是吵架，你们觉得会对两个人的关系有什么影响呢？会更进一步。你觉得会更进一步，姐姐？嗯，因为如果每天都是那种，很好的相处，就每天都很好，其实更多的是可能一方在包容另一方，或者他们互相包容，并没有一个很深的沟通。但一旦这个深的沟通了，就会发现有争端，有歧义，然后就会争吵。争吵过后才能看到比较真实的对方，我感觉这样。有时候人可能没有办法那样直白或者那样真实的去表达自己，那个可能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让我们能够自然的去把心里的一些东西去传达出来。其实我觉得吵架还是蛮伤感情的，我就不是很爱吵架的一个人，都如果两方都吵得很激烈，我觉得或多或少都对感情其实还是有点影响。清雅觉得呢？激烈的争吵也是我不太喜欢的一种方式，就是平静的，然后坐下来理性的去分析去解决的话，我更喜欢。对，就是不是解决对方，是解决问题。对的，两个人一起解决这个问题。对。那我肯定不会选别人选过的呀。哎呦，跟你的都是从来没有过。哎心里最完美的约会场景，描述一下。刚刚那个场景挺完美的，那个真的很浪漫。对啊，一下都是浪漫的，浪漫。我们另外五个人都要刚选的刚刚那个场景，到时候让他们按着头看这个片段，教学一下，逐帧学习，教他们写观后感，学会了吗？下次有什么计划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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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拉满了。